今天呢，我们说一下燥热咳嗽，或者说叫燥咳。它呢主要发生在秋天的时候，临床上又分为凉燥与温燥的不同。主要表现呢，它是干咳、无痰，或者呢少痰。它有痰的时候呢，痰特别黏，特别不容易咳出来，痰黏难出。还有呢就是口干、鼻燥。咽干、咽痛，甚至呢声音嘶哑，舌头呢是一般来说呢舌尖是红的，舌苔是薄的，脉是浮的。穿背炖雪梨，用一个雪梨去皮，横向切开，去核，把穿背放进去，一般的用5到6克都可以。用牙签固定，再加上那个冰糖20克，加上适量的水，隔水炖煮1小时，吃梨喝汤，每天1个，连服3到5天。